我必须要亲眼确认韩静玲的状态才安心。你们有什么事在瞒着我？你在整我吧？不是我做的，你到底知不知道现在我们都被韩静玲整了？你说的这些话，有谁会相信啊？委屈吗？快疯了吗？这就是你曾经对我做的事。把我熄掉，不管你想要什么东西，我都答应帮你得到，什么都行。什么都行吗？我手中有能打倒都会兵的证据。你想要彻底打倒蒲贤成，我可以帮你。闭嘴！没依照我们预期的行动了，我们也该准备反击了。看来现在正是时候。周一至周五晚间6点，未来综合台《暴风的女子》